大家好，我是刘芳宇。那我们今天来分享的是会员经营管理的工具介绍。那所谓的会员呢，有分为潜在客户，还有已经购买的客户。那潜在客户呢，我们可以利用网页的工具去让会员填写会员资料，然后持续发挥我们的那个工具，科技工具跟会员保持联系，然后发挥长尾效应，让之后我们的产品可以持续性的销售。那我个人是在深瑞科技有限公司服务，我们专门销售售后族或者是企业用户的一个架站主机、架设网站还有电子邮件的伺服器，让客户可以在自己的公司里头，或者是售后族他们可以自己创建自己的电子邮件账号，然后有专属的 domain name、专属的电子邮件。那我们来讲一下会员它代表哪些意义。第一个是有兴趣的准客户，也就是他会主动在我们的网站留下资料的客户。第二个是已经消费购买的客户。第三个是他时常对公司有重大贡献的老主顾，也许他常常购买，或者是他购买的金额已经越来越高。第四个是有 80% 业绩其实是来自 20% 的会员口碑的介绍。那我们收集会员和长期维护客户关系的方法有哪些呢？第一个，我们在收集会员的时候，刚刚有说过，我们可以应用表单、网页的表单，取得客户的电子邮件和手机的号码，来发掘我们的潜在客户。甚至我们还可以取得客户的 FB 的、Facebook 的 email 账号，那更好。那第二个是说，利用手机的简讯和电子邮件，定时曝光个人品牌或者是公司品牌，让我们在客户的心里种下爱苗，产生信任感，让客户在未来有需求的时候都会想到我们。第三个是利用排程自动发信的功能来更新我们的部落格文章，还有 Facebook 的涂鸦墙。那有哪些工具呢？第一个就是网页表单的收集工具，第二个是客户名单的整理工具，第三个大量发送电子邮件还有简讯的工具，第四个除了要大量发送邮件和简讯之外，还能够自动排程的去发送。第五个，自动排程定时更新我们的部落格和 Facebook 的贴文。那网页的表单呢，我们可以分，大致上可以分成两种。一种是自行架设的表单系统，譬如说这边举例 PHP List 这个电子报的订阅软体，那它里面就有一个表单的收集功能，我们可以自己去创建这些表单的栏位，然后让客户去填写这些栏位，然后再指定特定的电子邮件账号，客户一旦填写完这些栏位送出的时候，就会送到我们指定的电子邮件信箱。那管理员看到这些电子邮件之后，就可以利用这个 PHP List 的发报系统直接发信给这些潜在客户。那第二种呢，是像右边我们可以利用 Google 的免费表单功能，那直接把这个免费表单迁入到我们自己的网站里头，像这个我们公司网站的右下角这个就是迁入 Google 的表单。那 Google 表单好处是它按提交送出的时候，这些表单的栏位内容会自动集结成一个类似 Excel 的档案，那我们可以把它下载回来自己分析，或者是把这个 Excel 档案汇入到我们自己的公司的那个客户资料的管理系统。那在客户资料的管理整理的部分，我这边介绍一套比较简单的 OnlyU 的人脉管理系统，这是一套个人使用的人脉管理系统。那像左边这边就可以去创建很多群组，那我们每一个客户都可以隶属于某一个群组，或者是同时属于多个群组也是可以的。那在个人的资料里头，我们可以建入非常多的栏位，那譬如说比较重点的栏位是他的姓名还有他的尊称，这个尊称建立一定要输入，这个在发信的时候我们可以利用个人化的工具，让每一个抬头每一个收件人的主旨都可以列出他自己的名字。那行动电话跟电子邮件，这个是最重要的沟通管道。那认识的原因也建议各位一定要填写，这个在发信的时候，那我们可以在信件里面去注明我们当初认识的原因是什么。那假设你发给1000个人或10000个人，那他们看到你的信件，也许不记得你是谁，但是如果我们下面有信件的内容有注明认识原因的话，他就会想起你是谁。那个人化的简讯
或信件的大量批次发送，界面长相是像下面这张图片。好，譬如说信件主旨尊称您好，像刚刚讲的带入变数，带入尊称的话，那这个尊称就会自动带入对方的名字，对方的尊称，所以每一个人收到信件看到的主旨都是他自己的名字，他就不会觉得哎，这好像是一封广告信，而是专门针对他去发送的，这样可以增加开信的几率，避免被他删除掉。那我们也可以勾选提醒简讯，然后把简讯讯息写在下面，那如果一旦送出的时候，这一封信件 email 寄出去了，然后简讯也马上会送出去，会同时送出。然后它还有批次发送的功能，然后避免被当成垃圾信件。啊，为什么要有批次发送呢？譬如说这边第一个栏位每次发送10封，然后我就停20秒，啊，表示它每发10封信件就会停20秒。因为现在有像 ISP 业者或像 Hinet， 它如果我们的邮件伺服器不是用自己的，而是用 Hinet 提供的，那 Hinet 它就会去阻挡一些大量发信的使用者。好，所以为什么刚刚讲过说，诶，如果有自己的邮件伺服器其实比较好，那如果是使用那个 Hinet 提供的，或者是 ISP 业者他们提供的，其实他们因为提供给很多人使用，所以他们必定会做很多限制。那这个软体呢，它还有一个功能，就是预约排程发送信件或简讯。我们可以把一连串的信件都先写好，譬如说我自我介绍信，或者是商品介绍信，或者是我们专业文章，我们可以把它分成，譬如说一个月寄发一封，我们把它分成12封写完。那写完之后，我们可以预约。我们只要认识一个对象，我们就把这一封信预约，譬如说一年我一个月发送给他，那一年之后这个对象他收到12封信件，其实他忘记你也很难啊。个人化简讯可以增加开信率，这个刚刚有说过，那每封信件的主旨和内容都不同，所以它可以降低被当成垃圾信的几率。因为垃圾信的判别里面有一条比较重点是，就是它会判断你发出去的信件是不是一次同时发给很多人，那第二个是说这每一封信件它的主旨是不是都一样。那假设说我们今天带入变数的话，那对方看到的信件是他自己的，而且每一封信件主旨都会不同，都因为都是带那一个人自己的名字，所以每一封信的主旨都不一样，那就可以减少被当成垃圾信的几率。而且刚刚有说过啊，插入变数里面如果我们有认识原因的话，其实我们在下面可以注明，诶，您会收到这一封信件是因为我们在哪里哪里认识的，那对方也不太会把你的信件删除，他可能就会想到你是谁，甚至我们可以夹带一张你的大头贴的图片照片更好。那大量发送 email 注意的事项刚刚有说过，就架设自己的电子邮件伺服器的话，其实就不容易被挡信，像这边电子邮件伺服器是填写自己公司的，或是自己放在家里的电邮伺服器。那这边是刚讲过的，利用批次发送的方式，每隔几秒发送几封可以自己去设定。那这边介绍一款 PowerMail 的邮件伺服器，它本身有内含网站伺服器的功能。所谓网站伺服器，就是这一台机器里头可以架各种网站。第一个，你可以架设多个专属网址的网站，它可以支援 PHP 的程式，或者是 MySQL， 还有 MySQL 资料库。也就是说，如果你们有工程师会撰写 PHP 程式的，你们可以在这台主机里面架设，譬如说讨论区的软体，或者是留言板的软体，或者是会员的系统，甚至购物车系统，都可以自己去开发写出来。那假设我们觉得我们没有这些预算或者是时间去开发那么多软体的话，其实在 Linux 的世界里面有很多 open source 的免费软体，像第二个可以架设购物车的网站，像 EC Shop 或者 TW 的购物车网站，功能非常的齐全。第三个，你可以安装免费的架站软体，像 WordPress 世界知名的部落格，或是 CMS 软体，还有 Joomla， 还有 XOPS， 这个都是内容管理系统的软体。第四个，我们还可以安装 PHP List 的免费电子报软体哦。那网站伺服器功能呢，除了刚刚讲的那些软体之外，其实还有数十种甚至上百种的 Open Source 免费的架站软体。像左边的图片，这是 Joomla 的架站软体，也就是本公司贩售的机器，那我们自己也是把这个网站架在这台机器里头。那这个网站是免费的，
然后只要自己去适度的编修，还有上传漂亮的图片，其实网站就可以变得很专业。或者是像右边这种，它也是架站软体，但是它的功能和一般网站不一样，它主要是用来发送电子报，然后收集客户的名单使用的。像下面这边还有一个连浏览人次，这个特色，也就是说对方如果有开信的话，它的计数器还会加一，我们的这个网站里头就会可以统计出来，有多少人次来开信呢。那专属的电子邮件伺服器它有哪些好处呢？它除了可以大量发信收信之外，它还可以监控及备份所有的信件。我这边大概举例， A 公司跟 B 公司和 C 公司都有架设一台邮件主机，那 A1 的员工发信给 B1 的员工，那信件就会先从 A1 的员工发信到 A 公司的主机，所以这是走 intranet 内网，所以会非常的快速。那 A 公司的信件发送到 B 公司，这是走 internet，所以它会透过网际网络传达到 B 公司。那 B 公司的员工 B1 去收取信件的时候，它可以用 Outlook 的方式到 B 公司的主机把信件下载回来，那也是取网的方式去下载信件，所以也会很快。那我们可以把 B 公司的或是 A 公司的这个邮件伺服器把它想象成它是一个 Gmail 的系统。那 Gmail 在全世界可能有上百万台主机去串联，很大的一台邮件伺服器，一般公司很好的话呢，可能就只会买一台邮件伺服器。那透过电子邮件的自动排程功能，我们可以来更新 Facebook 的涂鸦墙。好像右图 Facebook 其实有提供电子邮件，让我们可以把信件直接发送到这个 email address， 然后它就会主动像左图啊传至电邮位置，我这边就会直接 po 在我们的涂鸦墙。那甚至我们也可以把这个功能啊应用在 blogger， 那个 Google 的 blogger 它也有提供电子邮件发布地址，然后我们只要发到这个电邮地址，你的 blog 就会主动更新你的 content 内容了。那接下来我们要在实际操作影片展示刚刚讲的这些操作步骤。